今天我们继续讨论五蕴瑜伽神话里面的下一个瑜伽体式术式。和以往一样，我们先要明白术式我们练的是什么，练的哪一部分的肌肉，然后呢找出一些问题来解决这些问题。也就是说，我们先定一个目标，然后做一个计划，然后再来看怎么实施这个计划，最后达到我们的目标。那我们今天的话题里面一共包括3个要点。第一个就是我们这个术式体式里面，我们练的是什么地方，身体的哪一个部位。第二，练这个体式的时候会出现什么问题。第三，如何来解决这个问题。通常在上瑜伽课的时候，或者是你看一些网上的教学的时候，它这个术式体式重点它会说是腿部的肌肉、腿部的力量，还有平衡的问题，当然了。但是从我们练习的经验看，腿部当然这个是没有问题的，但是我们应该更注重的呢，实际上是背部的力量和臀部的力量。在背部和臀部的力量加强的情况下，这个体式会做得更好。或者是换句话说，就是说，如果你背部和臀部的力量不够的情况下，你这个体式就做不好。这个体式上，腿部、脚上的动作没有太多的变换，但是手上的动作呢有很多方式，有双手合十放在胸前，双手合掌举过头顶，这是最普遍的做法。也有双手打开放在两侧，或者是双手打开举过头顶，各种各样的手势的动作。那实际上对于帮助我们上半身肌肉、背部的肌肉和臀部的肌肉来讲，我个人最喜欢的就是双手合掌举过头顶这个动作。这是我们做术式的时候最获利最多的一个动作，所以我们平时练的时候呢，这样的动作要多做。那在五蕴瑜伽里面也是做的这样的这个动作，我们也可以自己去尝试体会啊。从解剖图上看也可以看得出来，如果我们把双手举起来，举过头顶，然后手肘伸直，这个时候你背部的这些肌肉都是紧张的，然后你自己可以摸到你后面的肌肉是紧绷绷的。如果你把手肘没有伸直放下来了，不管你是在头顶还是在肩膀上还是在身体的两侧，你背部的肌肉一下就松下来了。所以如果手不举过头顶，手肘不伸直，对背部的肌肉就没有帮助。所以我建议练的时候一定要坚持做双手举过头顶，手肘伸直的这样的手臂动作。这样的话会为我们这个背部的肌肉非常有好处，而且也帮助身体的平衡。在练这个术式的时候，我们同学吴友也遇到了和网上其他的练习瑜伽的朋友一模一样的问题，就是站不住，然后腿呢会掉下来。然后说这个问题到底是什么原因呢？好多老师和教材都会说是你的这个平衡不好，你要加强肌肉的练习。这个没有错，平衡不好肯定是因为掉下来，肯定是平衡不好。然后加强肌肉的练习，这句话也没错。问题是为什么平衡不好？怎么加强肌肉练习？好多没有给出可以实施的这样的做法。那么我们今天来看看平衡不好的原因到底是什么。平衡不好的原因，很多老师或者是教材会告诉你说你这个后背应该怎么样，你的头应该怎么样，你的站着的腿应该怎么样，你膝盖应该怎么样，你小腿应该怎么样，你的脚掌应该怎么样，这都没有错。但是呢，这个都是太微观了。那么从宏观的角度来讲，我们找自己的原因，通常
在平衡不好站不住的时候，会有2个方面的原因，我们要把这2个方面的原因先确定好。第一个方面就是我们本身肌肉力量不够，或者是说我们肌肉力量够了，但是我们不会使用肌肉。第2个方面就是我们重心摆的不对，我们有重心，我们知道重心，但是我们没有摆对。有的时候你会发现我这一遍做的挺好，我下一遍站不住了，那么有可能就是说你在没有做好的那一遍的时候，你的肌肉没有使用，没有使对，然后你的重心没有摆对。如果你学会了使用肌肉，即使肌肉不好，你重心摆对了，一样也站得住。既然我们已经找到了问题所在，那么解决起来就容易了，对不对？那就是说我们要正确的使用肌肉要把重心摆对就可以啦。所以肯定就是说，哎呀，你不平衡啊，那你就肌肉没有力量啊，肌肉摆对了，你要怎么使劲啊，然后重心怎么摆对了。但是到具体的来讲，我到底应该怎么使劲，我重心到底在哪里，没有办法操作，对不对？所以我们今天一定要找出一个可以操作的办法，真正的能够指导你操作。好比说吃一个，比如说吃面条，说哎呀，你不能用勺子，你要用筷子。这话本身没有错，前提是你得知道怎么用筷子。如果你不知道怎么用筷子，你是没有办法操作的，对不对？所以一样的道理，就是我要知道怎么去找重心，怎么去使用我的肌肉，你才可以操作，就是这么简单的。那么根据这个问题所在，我们对比可以找到的方法就在这里了。我们来看一看芭蕾舞演员，他有一个动作叫做吸腿。你看看他们是怎么站的，他们怎么会站得那么稳，在脚尖儿站在地上的同时，还能够跳舞，还能够站得非常稳，站好几秒钟。他们的这种方法就是应该我们采用的方法，使用肌肉找重心。可能你会说，哎呀，人家芭蕾舞演员，人家是练出来的，那我们呢，当然不会练成他们那样，但是方法是一样的。我们可以不抬那么高的腿，不去站脚尖儿，但是我们找重心和使用肌肉，用同样的方法，一样解决我们瑜伽体式里面的这个问题。找到正确的重心位置和使用肌肉相比，我认为找重心比使用肌肉更重要。因为我们平时就是站着的，对不对？然后你去走路啊，你又经常会有一个脚离地的情况很多，所以我们这种平衡是不需要去刻意的去练习的。但是我们一个腿站的时候，我们重心会有变化，和我们平时2个腿站的时候不一样，所以这个重心的摆放特别重要。那么在这个瑜伽的一些宣传的图片里面，这个术式，比如讲我看到这样的一张图片，那么这个图片呢，它就是给大家一个形象，这个术式是什么意思？这个图本身呢，我认为不是非常的确切，对于找重心来讲会有一些误会。比如说为什么呢？它是说手上面是一个是树的叶子枝干是枝，然后这个人身体这一部分是树的这个躯干，脚下面是树的根。上面没问题，但是脚下面是树的根。如果我们这样去做的话，肯定是站不稳的。我们的根不应该放在脚下。我们通常说，我们看这张图，这个图里面树根大概是上面树干和树枝的一半1/3不到这么深。那我们通常会俗话说，树有多大，根有多大。那这显然
是不是合乎自然的？这样的一个比例的根和上面的树干、树枝是站不稳的。那你要说这种方法不对，那应该用什么方法呢？我们在下一次实际操练的时候，我们来尝试一下，是我的舞蹈老师在学舞的时候给我们传授的舞蹈演员是怎么找重心的。我们看看芭蕾舞演员他们为什么会站得那么稳，通过用他们的方法来指导我们这个术式的方法非常有效，任何人都能学得会，站得稳。通过今天的讨论，我们已经得出所有问题的答案了。总结一下，第一，术式我们练习的是哪里呢？练的是背部的肌肉和臀部的肌肉，当然也有腿部的，但是我们重点放在背部和臀部。第二个问题，练这个术式的时候会出现什么状况呢？平衡不好，原因是什么？不能正确的使用肌肉和没有找到正确的重心。第三个问题，怎么解决这个平衡不好的问题呢？那么我们就是要找到正确的重心，正确的使用肌肉。怎么来做？我们第一步、第二步、第三步，下次继续讨论。